裁员的第2个小时，我就开始改简历、投简历了。我当时我家属都觉得，天哪，你要不要休息一下？但我觉得，如果想找工作的话，还是要尽早行动起来。我面临裁员的时候，决定我要 take a break， 我需要调整一下，是从上一段经历里面调整一下自己的心态，看看自己接下来想做什么样的一个工作，给自己重新找到一个定位。Hello， 欢迎回到星野频道。今天我们想聊一个大家现在都很关心的话题，就是裁员。大家都知道我经历过这个 Spotify 很残酷的裁员，彼得也是曾经经历过裁员，就是在裁员发生的时候，这个技术上和心理上到底应该怎么样去准备？我也是在去年年底的时候经历了我上一家公司 Project 44裁员的一个经历，我觉得对于我自己也是一种很好的提升和体验。而且我们最后都找到了更好的公司，对，这也是一个给大家一个激励吧，就是塞翁失马焉知非福，你不知道这个失败或者这个挫折会给你带来怎么样的一个新的机会。如果镜头前你正在找工作呢，也希望能给你一些信心和力量。妍妍，你当时在 Spotify 的一个经历是什么样子的？惨痛。我这裁员是完全没有什么征兆，我们组其实运转很好，而且还是赚钱。我很开心在欧洲有机会待了好几个月，最开始去瑞典出差，然后又去伦敦，所以是非常美好的一段时光。我刚回美国不久就戛然而止了，当时 Spotify 裁了大概差不多有1/4的员工，绝大多数都集中在美国。我当时是在 Project 44，相对来说我是更有预测，就是我们当时已经前面有3波裁员，意外的点就是把我们那个组的所有的 lead 裁掉，剩下一堆 junior senior。当时可能比较明显的一个思路就是为了省钱，把所有的 lead 裁掉，感觉是完全是为成本去考虑。听说很多公司现在都是裁高层，可能公司也会更追求扁平化，底层打工人就是还是需要有人干活。也确实听说有很多公司的一个思路就是说，我裁掉 lead，我再用1/3的价格去招两，因为他们会觉得新的员工进来之后有新鲜感，是一个很残酷的，对，很残酷的一个现实。现是的。行动力很重要。裁员的第2个小时，我就开始改简历、投简历了。当时我家属都觉得，天哪，你要不要休息一下？但我觉得，如果想找工作的话，还是要尽早行动起来。与其停留在那种比较悲伤的心态中不如早点行动起来。这个事情现在很多人都会经历，我身边真的有一半的朋友可能都有经历过裁员了。但是我发现，其实很多人最后也找到了很好的工作，也希望给大家一些信心吧。其实我和你稍稍有一些不一样，我面临裁员的时候决定我要 take a break， 我需要调整一下。第一个是从上一段经历里面调整一下自己的心态，看看自己接下来想做什么样的一个工作，给自己重新找到一个定位。第2个的话就是想一下我在上一段职场有什么样的一些收获。虽然经历裁员的时候，大家可能会是一个比较创伤的一个经历，但是有的时候，如果你能够有一些比较好的一个联系，或者是能够保留一定的一些关系，我觉得也是非常好的。还有一个体会就是，你如果能够建立一些好的联系，或者是建立一些 networking， 其实会对你经历裁员会有很大的一个帮助，因为你知道你不是一个人。像我当时的一个经历的话，我们之间就会互相鼓励，互相分享一些资源。工作是流水的，但是你的这个人脉朋友还是铁的。我现在也和 Spotify 之前的coworker 有很多联系，因为我当时是真的很喜欢我的 team， 这些connection 还是可以一起保留的。就是让自己保持在一个你随时能够找到工作的一个状态。对，这个特别重要。我之前有一个很好的一个导师，他给我的一个建议就是，每6个月你就应该尝试去投一下现在的工作。你可以选择6个月到1年，哪怕你的工作非常的稳定，你可以了解一下现在市场上有什么变化，或者市场上对于技能有什么一个新的一些需求，就保持自己是在一个比较好的一个职场的一个状态，能够保证你能够很轻松的就找到下一份工作。这个特别好，就是简历作品集没事更新一下，也是对自己的一个总结和输出啊。对，我觉得作品集其实是很多小伙伴比较大的一个痛处，因为每次重新去做作品集是一个很大的挑战。说到找工作的话，有什么样的方法可以让你更快的上岸，或者拿到比较心仪的 offer 吗？我觉得
networking 是很重要的一个部分。我当时被 lay off 之后，在很短的时间内我就拿了4个中业，我觉得都还不错。第一是依赖我自己的 network， 甚至我以前的一些同事给我 refer。虽然我最后这4家都没有去，但是我觉得很多好的职位可能并不一定是在市场上放出来的。你如果有一个比较好的 network， 是你可以依赖于这个 network 给你很多好的一些 referral。第二个的话，准备好自己的 resume 和准备好自己的作品集是很重要的。对。我这次还恰恰相反，虽然我很同意 network，但我这次 network 就是几乎没用上。我发现我这次 refer 的几个公司都完全没有动静，全是靠硬海投，然后上岸。我最后也是靠海投上。就是所以说 network 这事情大家有最好，没有的话也不用特别焦虑。这个在目前这市场上也不一定是最有用的，但平时去有意识去经营一下还是很有帮助的。我觉得可能因为现在市场不是特别好，其实我之前的经历就是说 network 可以帮你找到更好的。但是现在的话，就是市场竞争的压力太大了，所以它 referral 的价值就变低了。我在特别好奇，就是在这种竞争压力下，你觉得怎么样才能让自己脱颖而出？对，我觉得表达自己的一个优势是很重要的，就是你怎么样能够体现出来我和别人是不一样的一个设计师。你是什么样类型的一个设计师？就是你能够解决什么样的一个问题？你是怎么样思考问题的？我也很赞成这个，就是我讲过怎么样去包装自己的亮点。我有和大家分享，就是我是很擅长做 strategy business 这边的设计师。那当然有的设计师比如说他 motion 很厉害 ，visual 很强，或者有的人他就会代码。要找到一个自己可以和其他人区分开的一个技能点也好，或者是你的经验也好。或者比如说你就是做 SaaS 产品非常厉害，或者比如说你就是在 FinTech 或者什么 Healthcare 深耕过，这些都是自己可以拿出来 highlight 的点。现在找工作真的要有自己非常突出的特点，就可能会得到更好的机会。之前我有跟一个 HR 聊，然后他当时给我的一个点就是，现在找工作是一个工作，怎么样去筛选公司，怎么样去看他的一些岗位的一些简历，都会对你最后能不能被录取是一个很大的一个条件吧。如果是面试别人的话，我们一般都会有个 checklist， 很明确的一些要求。对，就会去看你是符合哪些点。我们会觉得就是假设是10个 checklist， 里面有6个 match， 这是一个比较好的 match。像以往的市场，可能6个 match 可能就会给 offer， 那可能得满足12个。我觉得大概在8个吧。我这次真的有感觉，就是准备的100%都不够，可能得200%，是一个很残酷的现实吧。尤其是对于 junior 的职位岗位更少，大家居安思危吧，就是提前准备，提高自己的一个竞争力。小伙伴们也不用特别的气馁，某种程度上也不用特别的着急。你想你找到工作，意味着你可能未来2年、3年是要在这个团队里去成长的。如果你能够找到一个稍微更好一点的平台，哪怕你多花1-2个月的时间，对吧？其实这个东西是值得的，因为这个环境不一样，可能会造就你很不一样的职业的路径。Keep it open， 然后多尝试一些不同的机会，说不定可能会发现很适合你的路子。经历裁员的时候，妍妍，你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些方法能够帮助你调整你自己的情绪呢？我觉得我是一个还蛮少会被情绪影响的人，会更偏向行动力。裁员之后马上就开始准备面试了。我是适当的会把自己和情绪抽离出来，就是我会更客观的去看待，就比较理性的去看待这个事情。就我知道我很伤心，我很难过，但是同时它并不会影响我去行动。我真的会一边哭咧咧的，但一边还是会去改简历。我之前有看过一个 podcast 叫《让万事万物穿过自己》，我觉得那个讲的真的特别的好，特别治愈，大家可以去搜一下。这个事情情绪你是可以去客观的看待它，去体会它。但是呢，最后它就像流水一样穿过，不留痕迹。提高自己这种对情绪的一个控制能力，我觉得还是蛮重要的。如果真的很伤心，不想干什么，那咱们就不干，就去旅行一段时间，放松也可以。就是一定要把自己的这个需求放在首位。我裁员之后，我去选择出去旅游一段时间。第一个是重新调整自己的方向，情绪有的时候有点像你说的，就抽离出来，但是你需要一点空间或者需要一点时间去调整。你可以重新看看自己的定位，更把自己的情绪放在未来或者是你想要做的一个事情上，我觉得会是一个更好，而不是说我一直去想以前已经发生的一个事情，或者是我好伤心，前一家公司没有 value 我的一些劳动成果。我觉得这个可能也是能够帮助调整情绪的一个方面。特别重要，就是不要把
过多的责任归到自己的身上。裁员这个事情因素太多了，就不要过度的责备自己，就相信这不是你自己的错。是的，就是在美国的市场嘛，相对来说，大家也可以多为自己去考虑一些，就把自己永远维持在一个准备好的一个状态。那妍妍，你在面试的时候有没有一些小的技巧，或者是你在面试的时候有没有一些小的一些 tips 呢？我觉得我这次面试一个非常深刻的体会，就是面试就是很像找对象，最后聊的都是那种感觉。你真的能不能和这个面试官达到那种就是聊得非常的顺畅，然后什么梗都能接得住，就那种感觉。所以我后来越来越觉得这是一个你的综合实力的体现。就可能 behavior question 准备的再好，但最后如果没有和面试官聊天聊得很开心的话，可能就是也不会拿到 offer。相反，你可能不是很适合这个职位，但可能正好这个老板你们非常的投脾气，也可能会帮你拿到这个 offer。前期准备是一方面了，还有一点就是真的要给自己一些信心，多去钻研一下你所面试的这个组的产品啊，他们的氛围啊，然后尽量的去做到一个 culture match。有的时候不光是公司在面试你，你也在面试公司。还有一个小 tips， 你可以在面试的时候准备更清晰的去做好一些 research， 比如说这个公司大概的组它需要什么样的一些人。对，你可以去有意的贴合他们的一个需求吧。对，就是你如果能够做好一些更 proactive， 想办法去联系到这个组里面的一些人，问一问他们现在组在做的一些产品有哪一些有意思的点，他们有哪一些plan。我们已经说了像技术上的准备、心理上的准备。刚才 Peter 提到 network， 我其实非常感兴趣啊。你平时会有意识的积攒这些人脉吗？以及就是到最后你需要的时候，你怎么样来使用这些人？可能分两部分吧。第一个就是和你有共同经历的人，如何能够和他们建立关系，产生这个 network。就比方说你的同事、你的领导，大家在大厂，尤其是上层，如果你仔细去观察，你会发现很多的组，它都是以前是有联系的。像我们现在Head of Design，它下面的几个最重要的director都是他从 SAP 带过去。像我之前在的公司，我们的那个 Head of Design 也是会从其他的公司，他有过共同经历的一些同事去挖人。其实对于我来说，假设我现在要去招一些 designer， 可能我会想的是，我现有的一些人脉，我有哪一些 designer 是以前给我很优秀的印象的，我可能会去 reach out 一下，你有没有兴趣来加入我的组？如何保留你已经有交集的这些人，能够让他们留下一些好的印象，甚至是把这个关系延伸到工作之外，我觉得是很重要的。像我就是和我的以前的 Head of Design 和我的 Director 一直保持非常好的关系，就是现在我有事没事也会和我的 Head of Design 出去喝一杯。真的，这个真的很好。第二个的话，就是你需要去更加主动，比方说你怎么样在 LinkedIn 上面可以约这些人我可以跟你约一个 coffee chat， 或者简单聊一下，我想听一听你们的组在做什么，或者去参加一些活动。像上一次我们有做一个小的一个 picnic， 也是能够让很多人就是大家一起聊一聊在职场上遇到一些问题，就是产生更多有机的一个联系，走出屏幕之外的那个。就是你如果能够主动去联系别的人，也许70%可能没有回应，但是哪怕只有30%的人能够跟你有回应，也能够产生交流。我这次也特别觉得 network 有用是，虽然我最后去微软不是靠 network， 但我有通过比如说在 LinkedIn 上勾搭一些 HR 啊，主动的跟他们发消息啊，也拿到了很多面试。就是保持一个主动的心态，不要怕被拒绝，就拒绝也没有什么关系。一旦你这个形成这种 connection， 你就其实就赚到了，你也会从别人身上学到很多。我放新野这么一个社群的一个初衷，就是我想要能够帮助大家，不光是你在 LinkedIn 啊或者 social media 上产生到联系，而且是能够形成一种小的一些社区，那大家之间可以互相有一个帮助。你能够了解到你的 peers 在做什么，因为我觉得其实某种程度上，你职场的发展就是依赖和你同行。我觉得这个特别重要。是的。如果就是镜头前的你正好在经历裁员或者找工作，希望就是大家可以有个更好的心态，相信结果一定会更好的，一定会遇到自己更合适的工作。我很同意。如果大家有什么裁员的一些问题，或者想分享一些经验，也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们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谢谢，下次见，拜拜。